这不是我的存印，但是这是存印卡，这是在下本人我彭佳佳的时候亲笔签的东西。一般别人拿到我毛笔会说墨宝，但是我跟你讲，这叫签字笔宝。这问题很简单，求爱天空的男主角是谁？英文、中文名字都有。如果你想得到这一张，请你打电话吗 ？Email 哪个去收台？你就有机会得到这一张。这张，如果你过年就贴在门口，啊，你七月份也贴门口，可以辟邪。